新起，新起，你当新起，新起，美好的一天就从每日灵粮开始。感谢主，我们很快要进入到撒母耳记下。今天我们要来读的是第一章，在这撒母耳记下呢，它总共有24章。好，你可以大致分成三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就是1到10章，讲到大卫的成功；第二部分11章到20章，讲到大卫的失败；最后的4章，你可以是他对于整个一些大卫的故事的一个目录附记，这样子。那我今天想带大家看的是撒母耳记下的第一章的第11节，大卫就撕裂衣服，跟随他的人也是如此。在旧约时代，这个时候他们撕裂衣服，它是表示一个哀悼、痛苦的表现。好，而你会发现，在读这一节，你会发现不只是大卫他是这样子，连他身边所有跟随他的人也是同样的表现。所以很有可能大卫他真的能够把他的独特的理念传达给他的属下。他们重视神，尊重神，虽然他一直的被扫罗追杀，所以几次我相信他 一次一次的在让他身边的跟随他的人知道，扫罗是神的受膏者，我们不应该碰他，我们不能碰他们。而今天同样的，对你来说，你有没有学习真的把跟着领袖？其实在读这个，我想到罗马书讲到的，与喜的人同乐，与哀哭的人要同哭，与哀哭的人同哭。我觉得好像借着这一节，我想到大卫跟他的跟随者整个的心都绑在一起，他们真的明白王的心，他们真的明白大卫的心，好叫大卫的心有什么样影响，都影响到他们家，都影响到这几个人。所以他不再是觉得钱，他不再觉得是权，他觉得在乎的是真的明白主啊，你的受膏者，我怎么样我都不碰。所以我求主来帮助我们，也帮助你，主让我们知道，主我们的心是这样，我们的心常常的是耶和华的心，是主的心，主的心怎么想我就怎么想，主不是在我天然人觉得不容易随便，主让我的心与你的心连接。谢谢主，谢谢耶稣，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